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蔬果。今天我将为大家揭开夏日鸡蛋保鲜的神秘面纱，解锁那些能让鸡蛋在炎炎夏日依然保持新鲜的民间智慧，让你轻松存够90天。鸡蛋这个平价的营养宝库，富含优质蛋白质、卵磷脂和多种微量元素。无论是清晨一碗溏心蛋配牛奶，还是鲜嫩爽滑的芙蓉水蒸蛋，都是美味与营养的绝佳选择。然而，随着气温的逐渐升高，不少朋友都遇到了这样的困扰：刚买回来的鸡蛋没放几天，就出现散黄变质的情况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别急，今天就来为大家破解夏日鸡蛋保鲜的难题。很多人习惯把刚买回家的鸡蛋随手塞进冰箱，殊不知这个看似简单的举动，可能是让鸡蛋快速变质的催化剂。冰箱冷藏室虽然是低温抑菌的环境，但却是个气味大杂烩的地方。鸡蛋壳看似坚硬，实则布满密密麻麻的微小气孔，这些气孔就像是鸡蛋的呼吸通道，既能排出内部的水分和二氧化碳，也能让冰箱里的鱼腥味、洋葱味趁虚而入。更糟糕的是，异味入侵会破坏鸡蛋内部的气室结构，加速蛋白质变质。原本新鲜的鸡蛋，可能短短几天就变成了臭蛋。除了避免直接冷藏，清洗鸡蛋也是常见的误区。不少人担心蛋壳沾有鸡粪灰尘，习惯用清水冲洗干净再储存，但鸡蛋表面天然附着着一层角质保护膜，这层肉眼几乎看不见的隐形盔甲，能有效阻隔细菌入侵和水分流失。一旦被水冲掉，鸡蛋就像失去了防护盾，大肠杆菌、沙门氏菌等致病菌会迅速通过气孔进入蛋内，加速腐败进程。所以，正确做法是在食用前才清洗鸡蛋，储存时保持其原生状态。第一个食用妙招就是大米保存法。刚从菜市场或超市采购回来的新鲜鸡蛋，千万不要水洗。接着将鸡蛋大头朝上，小头朝下，轻轻插入大米中，再用大米将鸡蛋完全覆盖，确保每一颗鸡蛋都被大米温柔包裹。之所以要大头朝上放置，是因为鸡蛋大头处有气室，这样摆放能减少空气与蛋黄的接触，延缓鸡蛋变质。大米堪称天然的防潮卫士，它疏松多孔的结构具有超强的吸湿能力，能快速吸收空气中的湿气，为鸡蛋打造一个干爽的休眠舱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不仅能抑制细菌通过蛋壳气孔进入，还能减缓鸡蛋内部水分流失，锁住新鲜与营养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用来保存鸡蛋的大米，取出鸡蛋后，将大米用清水反复淘洗，去除表面的附着杂质，再通过蒸煮高温杀菌，依然可以放心用来煮饭。既解决了鸡蛋保鲜难题，又不会浪费粮食，真正实现一箭双雕。按照这个方法保存，即使在潮湿闷热的环境中，鸡蛋存放2到3个月依然新鲜如初，蛋黄紧实不散，蛋白清澈透亮。方法2要分享的是食用油封存法。首先准备一个干净小碗，倒入约50到100毫升的食用油，建议选择无味的玉米油、葵花籽油或大豆油，避免菜籽油等气味较重的油品影响鸡蛋风味。无需将鸡蛋整颗浸泡，把鸡蛋放进来轻轻滚上一圈，确保蛋壳全方位裹上一层均匀透亮的油膜。这层薄薄的油脂就像给鸡蛋穿上了隐形防护服，既能紧密贴合蛋壳气孔，
阻挡大肠杆菌、沙门氏菌等有害细菌的侵入，又不会完全封闭气孔，让鸡蛋在保持透气的同时锁住内部水分和新鲜度。完成上游步骤后，将鸡蛋大头朝上，小头朝下，整齐排放在干净的蛋托或容器中。经此方法处理的鸡蛋，在常温下可存放20到30天，冷藏保存更可达到2到3个月。取出时蛋壳依然干爽，敲开后蛋黄饱满紧实，蛋白浓稠透亮，烹饪时鲜香丝毫不减，即使在高温高湿的环境里，也能轻松抵御变质风险。最后登场的盐水浸泡法堪称鸡蛋急救保鲜的性价比之王。准备一个干净的容器，加入多一些的清水，加入2到3勺量的食用盐，浓度比日常饮用的盐水略高，充分搅拌至食盐完全溶解。这里需要注意，无需刻意追求饱和盐水，只要确保盐水浓度能发挥抑菌效果即可。将未经水洗的新鲜鸡蛋轻轻放入盐水中，不需要搓洗，只需浸泡10到15分钟。盐水会通过蛋壳气孔渗透，形成天然抑菌层，不仅能有效杀灭表面附着的沙门氏菌、大肠杆菌等有害微生物，还能在蛋壳外形成保护膜，延缓内部水分流失。浸泡结束后，用漏勺小心捞出鸡蛋，放置在透气的蛋托中自然晾干，切忌用纸巾擦干，避免破坏刚形成的防护层。保鲜小提醒：盐水浸泡法更适合临时处理少量鸡蛋，建议在10到20天内使用完毕。相比之下，使用由封存法和大米埋藏法更适合大量囤蛋的家庭。无论选择哪种方法，日常存放鸡蛋都要牢记3不原则：不水洗、不混放、不倒置，远离洋葱、大蒜等气味强烈的食物，避免气室被异味入侵，始终保持大头朝上、小头朝下的摆放姿势，让鸡蛋气室自然挥发缓冲作用。掌握这些保鲜诀窍，从此告别散蛋黄、臭鸡蛋，让每一餐都吃得新鲜又安心。家人们买鸡蛋时，是不是总纠结选择白壳还是黄壳？别再被误导啦！其实白壳蛋和黄壳蛋营养价值几乎一模一样。鸡蛋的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和矿物质含量并不会因为蛋壳颜色改变。蛋壳之所以会有颜色差异，纯粹是母鸡品种不同导致的。有些商家炒作黄壳蛋更滋补，白壳蛋更干净，这些都是营销话术。与其纠结颜色，不如多关注鸡蛋的新鲜度和安全性。记住咯，选鸡蛋别再看蛋壳，新鲜才是硬道理。下次逛超市，只要鸡蛋新鲜，直接闭眼拿，不要再纠结颜色啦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鸡蛋保鲜全攻略啦。如果这些实用技巧帮到您，别忘了动动手指点个赞，关注美食，才会获取更多干货。我是小蔬果，下期还有更多实用厨房小妙招等你解锁，咱们不见不散。